老铁们，今天我拿到了头灯，就出来做探险的直播。我在这里看到一个碗，这个碗不能动它，这大晚上的。这下面这里，哦呀，有一个新坟，上面还有纸呢。我刚才看着这里很亮，好像下面有个水池。这里前是一个墓地，前是墓地。今天是15嘛，月亮特别的明亮。下面有个水池，就倒映出来那个月亮，我以为是什么东西呢。我一下来就发现这里有一座坟墓，所以这个碗就在这旁边这里，所以这个我不能动啊，这个就坟墓旁边的碗啊不能乱动哈，老铁们。我还带了一把小锄头，哇，这样，在这个角度，你们看到没有？那个亮的，就在那个亮的那个角度。好，我们就在这里那个直播一下，等一下再继续往前面走。我现在感觉头晕晕的，真的，感觉头晕晕的，哎呀，心跳有点加速，老铁们，心跳有点加速。哇，今天晚上这个月亮非常的明啊，今天是15嘛，所以月亮会非常的好。没事啊，官方，我们就是出来晚上探险的哈，就出来看看月亮，就散散心嘛。到山上来散散心，好吧？哇，这里有人在这里，挖什么东西啊？哎，这是什么？看一下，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呀？有人在这挖过，探到宝了，老铁们，探到宝了。哦，这个瓜会长起来的，这个瓜会长起来的。我还以为是什么东西呢。这是我们地方叫洋瓜，炒菜很好吃的，淡的也可以吃啊。哎呦，这瓜它不可能无缘无故在这里埋瓜呀。我再往下跑一跑，我看一下是不是下面还有瓜。哦，头灯够亮，那肯定亮啊。画质怎么样，老铁们？你们觉得画质怎么样？刚才就是网络不好，我切换了一个标签，本来是那种蓝光的嘛，1080P 的就挺好。画质怎么样，老铁们？你们觉得？不是骷髅头啊，老铁们，这是瓜哟，清晰啊，真的吗？画质也不错。这里离我住的地方很远啊，离我住的地方4、5公里了，4、5公里了，老铁们。这个是谁埋在这里的？那就埋了2个，而且有一个还是被老鼠啃过的，这是什么意思呀？哦，双宿双飞吗？是不是双宿双飞啊，老铁们？嘿嘿。看一下别的就有。哦，这里还有一支烟，有个烟头。哦，就有一个烟头。看一下这边还有什么没有了？这点钱也够拼的。是呀，老铁，必须拼啊，知道吧？你说不拼怎么办？人生就是要拼搏嘛。哦，这是啥？这个是什么东西？这个是啥？这个根就不知道了。这个瓜，3、4个瓜，这里瓜挺多啊，瓜挺多的。我们今天晚上出来做探险直播，好不好？早就跟你们说了，我要做探险直播，是吧？一直没有灯嘛，晚上就没有出来，没有灯，我播了你们也看不到，对不对？老铁们，你们看，它已经发芽了。你要说是我们，那不可能的嘛，那我得多有心机啊，对不对，老铁们？就往前面走了，好不好？免得你们说这是我设脚的剧情。要是我会设计剧情的话，那我早就红了，好不好？好了，哇，找不到路了，这怎么弄啊？今天晚上的夜色是真的明，好吧？夜色是真的好啊。这是随机的，老铁们，随机的，你看。